好兄，回头是岸。弱肉强食，优胜劣败，这是天理。天理也是人情，杀戮又伤天和。金陵岂是池中物，一遇风云变化龙。15年前，一部武侠国漫横空出世，打破了对传统动画的认知，可惜生不逢时，被怒骂为国漫烂片。可在十几年后，这部烂片又被万千网友称之为国漫巅峰。风云决到底有什么样的魅力？雄霸为了得到风云，不惜灭了两人满眉，而风云为了报仇，只能隐忍拜入雄霸门下。我终于得到风云了。转眼数十年过去了，两人始终无法与雄霸抗衡。为了报仇雪恨，聂风准备赌一次。他在邪皇的帮助下激发了体内的魔性，化身为麒麟魔。一旦入魔后，需及时用冰心诀散魔回神，否则魔性失控就会失去神智，嗜血成性。父亲与你记住，你和聂风魔血相连，聂风麒麟魔附体之时，你绝不可用麒麟臂，你若用功，他魔性马上失控。随后两人找到雄霸，准备报灭眉之仇。雄霸实力太强，仅仅一掌就轻松击败了步惊云，一招三分归元气，直接将聂风击飞。危机关头，聂风直接化魔，一刀劈向雄霸。趁此机会，步惊云也打出了排云掌。虽然成功击杀了雄霸，但聂风也因此彻底失控。云师兄，我以我压制不住魔性，杀了我！面对青龙手足的兄弟，步惊云始终下不了杀手，可聂风已失去理智，刀刀劈其要害。步惊云紧紧抓住聂风，一剑劈下脚下断崖。他怕师弟黄泉路上孤单，准备和他同归于尽，可没想到聂风直接挣开束缚，一脚踏向步惊云，借力冲上了空中。步惊云见状，直接扔出绝世好剑，划破了聂风的第三只眼，而他则坠下了悬崖。几天过后，聂风恢复了神智，回想起当时的情况，他来到悬崖之下，准备寻找师兄。看到满地的血迹以及河流中的披风，聂风瞬间愣住了。看着面前的鳄鱼，以为是他们吃了师兄，于是怒杀了这群鳄鱼，为师兄报了仇。聂风因步惊云之死变得如行尸走肉一般，失魂落魄来到城内，亲自挑了块好墓碑，并刻上了步惊云的名字。从此以后，他整日借酒浇愁。可聂风不知道的是，步惊云并没有死，而是被一个女孩所救。可惜现在的他已经失去了记忆，他是魔神附体的聂风，在他面前二郎神都要退避三舍，丧失心智后挚爱亲盟也一样杀。就在不久前，聂风因步惊云之死整日借酒消愁，就连血刃刀被捕头收走他也不管不问。到了晚上，聂风看着师兄的墓碑，直接喝了一坛酒，可他并不知道酒里被下了软金散。看到聂风晕倒，一群被天涯会追杀的人准备除掉聂风，危机时刻一个女人及时阻止，她就是第二梦。是他和步惊云杀了熊吧，你们差点杀错人了。就这样，聂风逃过了一劫。与此同时，坠入悬崖的步惊云早已醒来，由于伤势过重导致失去了记忆，而救他的女孩名叫子宁，从小受尽欺凌，为了养活弟弟妹妹只好以偷盗为生。看着步惊云身手不凡，子宁就想拉他入伙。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步惊云跟着子宁来到了富豪家的藏宝阁。让我来。与此同时，聂风就遭遇土匪的袭击，大量的火箭射入屋内，看着火势大起，他脱下衣服阻拦火箭，随后直接冲出房顶。蝙蝠老妖，聂风，十年前我头顶这一刀你还记得吗？今天我双倍还给你。面对昔日的仇敌，两人直接开打。聂风换下马匹下方，一招风神腿将其踢飞。就在这时，聂风看到第二梦有危险，也不想再和其纠缠，直接一套连招将蝙蝠老怪踢飞，然后送入火海。在反攻倒塌的一瞬间，成功救下了第二梦。而另一边，步惊云在藏宝阁中也碰见了土匪。在战斗过程中，步惊云使出了麒麟臂，由于魔血相连，导致聂风瞬间失控，再次化身为麒麟魔。聂风失去理智后，把老妖看成了步惊云。老妖原本还有半个脑袋，现在直接被劈成了两半。在老妖死后，聂风也昏迷了过去。杀了我爹，灭我拜见山庄，竟然还要封我傲家的祖坟，狗皇帝！曾经的拜见山庄是朝廷御用铸剑工厂，不料遭小人陷害谋反，被皇帝满门抄斩，只有独子傲爵和师姐残疾侥幸活了下来。他们为了躲避追杀，只好藏身在昏暗的地下。数十年过去了，傲爵仅凭一己之力创立了天刃门，然而想要复仇还需要一把绝世魔剑，此剑为天外玄铁铸成，剑名为绝，但凡铸炼这把剑的人全部都暴毙而亡。
绝剑具有极大的魔性，如若剑魔附体，必会丧失人性。于是，奥加将尚未炼成的绝剑封印在了石碑之内。而如今，奥加为了报仇，四处寻找麒麟血，准备替绝剑开封。可惜火麒麟已经灭绝，让他复仇无望。直到这天，段浪带着火灵剑求见了奥绝，声称自己知道麒麟血的下落。世上哪儿还有麒麟血啊？世上还有两个人身怀麒麟血。原来聂风与步惊云在凌云窟斩杀火麒麟时，麒麟血便进入了两人体内。如今想要取得麒麟血，必须要用断崖的火灵剑。你想要什么？天下会。另一边，天下会因雄霸已死，都想要争夺帮主之位。就在众人争吵时，段浪出现了，并坐上了帮主之位。你凭什么？你早就被逐出师门了。这次情景，台下的堂主怒了，可刚要动手，就被一道金鞭阻拦。只见金鞭相互一尺，直接将其手指割断。而用鞭之人正是傲绝的师姐残疾。其他人见状，准备一起围攻。就在男人禽兽残疾时，可下一秒，他的人头就出现在千里之外傲绝的手中。就这样，段浪成功坐上了帮主之位，并把反对自己的人全部挂在了石碑之上。可让傲绝没想到的是，段浪的野心很大，并不满足于此。他找到鬼医，用一匹汗血宝马换了只血虫。段浪准备将血虫放进聂风体内，等傲绝服用麒麟血时，再利用血虫杀掉傲绝，这样就能一石二鸟，坐收渔翁之利了。满血浪二虎，残血浪全图，他就是大名鼎鼎的无名。一手万剑归宗，耍的是妙不可言。天下会何来如此高手？名无实，实无名。无名前辈晚辈傲绝幸会。无名此次前来是想要劝说傲绝放下心中的仇恨，停止不必要的杀戮。奈何傲绝执念太深，一心要为父报仇，想替拜见山庄洗刷冤屈。结果一言不合，两人直接比拼内力，巨大的水柱冲天而起，宛如巨蟒般袭向无名。而无名却淡定的拉着二胡，释放出了强大的音波，化解了傲绝的招式。傲绝见状，直接撕裂水墙，随即甩出金镖。无名用二胡抵挡，却被击得粉碎。傲绝以指化剑，袭向无名。剑气流行。执迷不悔，不如放下自在。谁也拦不住我。另一边的聂风已经从魔化中醒来，当得知师兄还活着，聂风一路狂奔，终于在一处小河边见到了师兄步惊云。可惜步惊云失忆了，已经记不起聂风了。我们现在看到的云师兄，已经不是从前的他了。你会把他的过去告诉他吗？不会，从小到大，我从没见过他笑。他现在这样，是一种福气。曾经的两人一直想着复仇，到头来折磨的还是自己。现在唯一的兄弟也找到了，还多了一个爱自己的人。聂风觉得现在这样或许才是最好的结果，于是决定带着第二梦一起退隐江湖，从此不问江湖事。另一边，傲绝带着师姐来到了傲家祖坟，却而言不仅祖坟被毁，还被一条金龙镇压。杀了我爹，灭我拜见山庄，竟然还要封我傲家的祖坟，狗皇帝！傲绝瞬间怒了，用尽全力打在金龙上，却也只留下淡淡的掌印。随后傲绝双掌齐出，强大的内力喷涌而出，封印绝剑的石碑也终于显露出来，随即俯身而下击向石碑。在尘烟散去后，绝剑终于露出了真容。傲家祖先在上，今日绝二用麒麟血为绝剑开封，哪怕受到绝子绝孙的诅咒，为报大仇，我无怨无悔。就在刚刚，傲绝取出了绝剑，可绝剑难以驾驭，瞬间挣脱掌控飞向了空中，紧接着迅速返回，划伤了傲绝。果然剑性极凶，好剑！诡异的绝剑吸食了地上的鲜血，威力瞬间大涨，仿佛完成了认辱一事。另一边，段浪利用第二梦做诱饵偷袭了聂风，成功取得了麒麟血，并将血虫注入到了聂风体内。而这一幕正好被傲绝的师姐看到，眼见事情败露，段浪让小师妹追杀残疾。可就在这时，不惊云突然出现，直接用麒麟臂击飞了段浪。聂风受到魔血刺激，再次化身为麒麟魔，瞬间失控暴走。第二梦立马冲上来，想要唤醒聂风，就险些被聂风所杀。趁此机会，子宁带着步惊云掉进河中逃走。与此同时，残疾将小师妹按倒在地，而段浪也是个狠人，完全不顾小师妹的死活，直接一剑刺下，贯穿了两人的胸膛。而此时的聂风已经降临在段浪背后，为了躲避追杀，段浪逃到了城内，正巧碰到了傲绝。麒麟血终于出现了。为了生擒聂风，傲绝准备亲自出手。魔化后的聂风强悍无比，一招风神腿打得傲绝毫无还手之力。眼见硬刚不行，傲绝就准备偷袭。试试我为你精心铸造的麒麟锁。当步惊云赶到时，已经为时已晚。傲绝用聂风为筹码，要挟步惊云前来营救。为了救聂风，步惊云穿上了披风，独自前往了天刃门。与此同时，傲绝看着残疾的尸体，在那黯然伤神。
而此时的段浪还想将残疾的死嫁祸给聂风，可是没想到傲绝直接将血虫甩进了段浪的口中。原来身为铸剑师的傲绝早已看出残疾的伤口是被火灵剑所刺。你以为我是要喝麒麟血吗？我要麒麟血是为绝剑开封，要的不单是武林，我要整个天下。就在这时，步惊云来到了天刃门，凭借绝世好剑顺利闯进了宗门。见此情景，傲绝不愿浪费时间，直接用聂风妖血让步惊云抽出魔血用来交换聂风。步惊云二话没说，直接把火灵剑刺向腹部。在得到麒麟血后，傲绝立马为绝剑开封。在这一刻，魔剑终于成功出世，并和傲绝合为一体。今天就拿你来祭剑。看到傲绝出尔反尔，步惊云也不再废话，直接以气御剑，无数剑影凝成风暴。有绝剑在手，傲绝丝毫不惧，直接冲进风暴中。几个回合下来，绝世好剑被打飞，步惊云也被击飞出去。绝剑，你果然是剑中之王啊！步惊云一掌派出，直接腾空而起，四周云雾缠绕，他再次使出了成名绝技排云掌。而傲就一剑指出，直接刺穿了步惊云的手掌，随即将其击飞。步惊云顺势挑起宝剑，一脚踢向了傲绝。傲兄，回头是岸。剑魔附体的步惊云到底能有多厉害？就在刚刚，一道剑墙突然出现，挡住了傲绝的攻击，来人正是无名。随着英雄剑的翻转，剑身中的兵器腾空而起，全部对准了傲绝。随即无名使出万剑归宗，无数宝剑向傲绝袭来。一招过后，绝剑被打出了豁口，可是没想到绝剑为了修复剑身竟然开始反噬主人。无名让傲绝弃剑，可他仍然执迷不悟，最终丧失了神智，成功被魔剑掌控，并以魔气流行重伤了无名。剑善成魔，剑恶成魔，我天剑和你魔剑同归于尽。傲绝彻底失败了，一生为复仇而活，最终以魂飞魄散收场。就在这时，只剩下剑柄的绝剑竟然直接冲向了无名。危机时刻，步惊云一把抓住绝剑，危险，快点弃剑。在魔剑附体后，步惊云体内的麒麟血瞬间被激活，而在不远处的聂风也受到了魔血的刺激，直接进入魔化状态，强行挣脱到了锁链，并与步惊云厮杀起来。现在想要救回两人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用火灵剑抽出魔血，让他们散魔回神。可两人的战斗已不是常人所能介入，两人同为麒麟魔，实力不分上下。在激烈的厮杀下，周围的建筑都化为了废墟。锻炼的火灵剑刺破了子宁的双眼，当步惊云恢复理智时，却发现子宁已经失明，这让他痛苦万分。快点杀了聂风，他以人性尽失，无法回头了。我会想办法救他，一定有方法可以救他的。为了不让聂风为祸人间，无名直接甩出英雄剑准备击杀聂风，可却被步惊云拦下了。林大哥，你不想寻找你的过去吗？那天聂风问我，假如我是步惊云，会不会杀他？过去的我会，今天的我绝不会放弃朋友。故事最后，步惊云带着子宁归隐了蓬莱岛，聂风则被第二梦带回了凌云窟。他一直坚信聂风总有一天会清醒过来。故事到这也就结束了，这是中国影史上最被低估的一部作品，以至于这部成人武侠动画放到10年后的今天依旧还未被超越。我是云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